只发电使用30小时的二手发电机组，你见过吗？今天带大家看一台9成新的550千瓦上柴柴油发电机组，2021年5月份生产。老规矩，看柴油发电机组先看发动机引擎。发动机采用国产大品牌上柴动力的新款电喷发动机，国三排放，原版原漆，配套合资品牌英格的全铜无刷电机。接线输出端部分加装了正态的1000安断路器开关，控制器采用全自动电脑控制屏，手动自动于一体，还自带4保护功能。以前是学校里面的应急备用电源。如果你有550千瓦二手发电机组需求，千万不要错过。